我之前把2个蜡烛放在窗台上，然后每天被太阳晒，居然化掉了。窗台上铺着一层厚厚的蜡。日常生活中，我们经常会有一些点到没有点完的蜡烛，或者是烛芯烧没了，但是蜡还没有燃完。这种情况往往是一种浪费。今天我来教大家怎样利用这个废弃的蜡烛，重新做成可以用的蜡烛。在这里，我要把它放在微波炉里面去转，到底会不会爆炸？那我们拭目以待。1分钟过去了，没有什么反应。不过现在杯子已经很烫。那我们再来2分钟、3分钟。好了，3分钟过去了，我们打开看一下。我们可以看到，整个蜡烛已经变成液体的状态。那我们拿近一点镜头，看到没有？像不像红花油？这就是我放在窗台上的蜡烛，被太阳晒的变成这样，非常夸张。太阳居然可以把它画成这样。好，不要浪费，我们把它放进去。哇哦，液体都荡起来了。好了，我们现在关上微波炉，继续转2分钟。所以其实把蜡烛放在微波炉里面转是安全的，并不会发生什么爆炸这种情况。当然，你这个蜡烛要纯净，它本身就是说只是蜡烛，不要里面有杂质。我就不敢保证，比如说你是有一些蜡烛上面有那种金边的，或者有其他的装饰物的，那我就不知道会发生什么情况了。我之前在蜡烛里面有放一根小火柴，然后放进微波炉里面以后，火柴会啪就着了，所以不要把火柴这些易燃物放到微波炉里面。但是蜡烛本身，它实际上它并不是易燃物，蜡烛是其实非常难以燃烧的一种东西，所以它并不容易发生爆炸。蜡烛的燃烧需要借助其他的介质，就是烛芯，它需要通过烛芯使蜡有足够的跟空气有足够的接触面积，才容易燃烧。好了，2分钟过去了，我们打开看一下，看到没有？所有的蜡都变成了液态。现在非常烫。我们把镜头拉近一点，里面还有一小块没有融化。千万不要徒手去拿，你需要用一些隔热手套才可以把它拿出来。好，拿出来是这样子的，一小块没有，它已经完全的变成液体了。如果这个时候你有一些模具，把这个蜡烛的液倒到模具里面，应该会发生很有趣的事情。我们现在来制造烛芯。烛芯，如果你有现成的烛芯，或者淘宝买到的烛芯是最好的了。如果没有烛芯的话，用棉线也是一个不错的选择。我找遍我的家也没有找到这2样东西，我只有找到毛线，而且这个毛线可能还不是纯羊毛的，可能只是化工的产品，所以是一个非常不理想的烛芯，但是我现在只能凑合用了。把毛线放在蜡液里面浸湿，
进到蜡液以后，然后把它挂在这上面，然后我们要等它干，等它干完以后，你就会得到一杯很漂亮的蜡烛杯。好了，现在是大概1个小时之后，你看这边已经干透了。我们用火柴点点看，因为这之前经过蜡水，这个它干以后就比较硬，可以直接支撑在空中。这是另外一根竹芯，我们也把它点燃。你看，这样就是一个漂亮的蜡烛杯，你的蜡烛得到非常好的废物利用。好了，今天制作蜡烛杯的教程就到这里。谢谢大家的收看，拜拜。